什麼是情緒自動駕駛？該怎麼按剎車？我又不是故意的，但我就是忍不住。這句話你是不是也說過？有人一被老闆挑戰，就自動切換成辯解模式，語速加快，音量提高，仿佛被按下戰鬥鍵。有人每次被另一半冷回一句，就立刻陷入我是不是又不夠好的自我否定回圈，然後一整天都沒辦法好好工作。也有人明明只是一件小事不順，像是外送晚了5分鐘，結果心情整個炸裂，莫名其妙就發脾氣，事後又懊悔到不行。我們都以為自己掌控着人生的方向盤，實際上那個開車的人可能根本不是理性的大人，而是情緒的自動駕駛系統。問題來了，你知道什麼時候自己其實早就不是在選擇，而是在被自動駕駛嗎？而當你發現時，又該怎麼按下剎車，讓自己重新上路？案例1，家安的我只是習慣先低頭。家安從小就被教導不要吵架，要乖一點才會被喜歡，於是他習慣性的在關係中扮演退讓者的角色，即使心裡有委屈，他也不會說出口，只會表面笑笑，回家後默默掉淚。他不是不想表達，他只是自動選擇了壓抑。這套駕駛模式是他從小熟悉的防衛機制，一旦被衝突刺激，就啟動避戰回避系統。案例2，志偉的我就是受不了這種人。志偉在團隊中，只要遇到某種看起來很權威的同事，就會整個人變得超敏感，仿佛隨時準備開戰。有一次，他在會議中被資深主管指出數據錯誤，主管語氣平淡，但他卻當場臉紅脖子粗，語氣帶刺的反駁：那你要不要自己來做？會後他才驚覺，主管根本沒惡意，他卻像被什麼按鈕啟動了一樣，全身都是反應。這不是一次的情緒，是早年被父親否定的經驗，讓他形成一套自動開戰的防禦反應。什麼是情緒自動駕駛？情緒自動駕駛，簡單說，就是你的反應早就設定好了。就像有些人遇到壓力，自動切換成沒事啦模式，但其實有事，全部是我錯模式，先道歉再說，你在質疑我模式，開始開罵，反正我就是爛模式，進入否定人生回圈。這些反應不是當下理性決定的，而是內在早就設定好的腳本。這些腳本從哪來？1. 過去的傷害記憶，例如被否定、被比較、被忽視。2. 家庭中學來的模式，例如爸媽一生氣就冷戰，你也學會沉默。3. 長期內在信念，例如我如果不是最好的，就不值得被愛。而一旦這些情境出現，身體跟情緒比你快100倍反應，你已經在開車了，卻不知道自己其實沒在握方向盤。你的自動駕駛腳本長什麼樣子？每個人都有專屬的一套情緒自動駕駛腳本，來看看幾種常見的類型。1. 預設負面解讀型，任何一句話都可以解讀成他不喜歡我，我做錯事了，是不是在批評我？這種人經常不自覺地把事情導向都是我的錯，內在小劇場超強。2. 情緒過度補償型，表面強勢，語氣犀利，實際上是害怕自己被看扁。他不是沒感覺，是太有感覺，只是習慣用攻擊，防衛不安。3. 自動退縮消失型，一有衝突或不舒服，就整個人消失，話變少，情緒封閉。這不是冷靜，是自我斷電來保護自己。怎麼知道你進入自動駕駛了？一個簡單的判斷方式是，當你當下反應過大，而事後懊悔過多，幾乎可以肯定你是自動駕駛上線了。
還有幾個明顯特徵。你會說，我也不知道為什麼我那麼氣。你明明知道不該回答，但就是回了。你過後才想，我當下怎麼沒停一下就爆炸了？這些都代表你不是選擇了情緒，而是被情緒預設反應控制了。我要怎麼按下剎車？你不能控制情緒突然來襲，但你可以決定它是不是繼續踩油門。這裡有3個剎車技巧，讓你不再一路暴衝。1、用一句話替自己暫停，設定一句你每次情緒快失控時可以對自己說的話，例如先不要反應，等10分鐘。現在是小孩在開車，讓大人先上來。這不是那個人，是我被過去的事引爆了。這種話不是要你壓抑，而是讓你的理性回來接受。2、找到你的觸發詞，回想你每次情緒爆炸時，對方講了什麼？是不是某幾句話總是特別刺你？像你怎麼又？這有很難嗎？你就是太情緒化。這些不是單純的語句，它們可能是你過去經驗中的傷口密碼。當你一聽到，身體立刻起反應時，你就知道自動駕駛要開了。這時候就是你按下剎車的黃金時機。3、練習事後檢修，而不是當下自責。很多人會在爆炸後懊悔，我怎麼又失控了？我太差勁了。但這只會讓你陷入更深的壓抑與自責。你該做的是像檢修一台車一樣問，剛剛是那個瞬間讓我開始沒辦法控制，那個反應像不像我以前在別人面前的樣子？如果下次再來一次，我希望自己怎麼做？情緒不會因為你後悔就消失，但你可以透過每次檢修，讓下一次多一點主導權。結語，你不是失控，而是還沒接手方向盤。你不是情緒化的人，你只是還沒學會什麼時候該讓誰來開車。讓自動駕駛永遠開車的人會活在反應式人生裡，但你可以選擇當情緒發動引擎的那一刻，不讓它衝刺到底，而是踩下剎車，握住方向盤，決定自己的反應路線。不是情緒不重要，而是你可以擁有情緒，但不要讓情緒擁有你。這就是情緒防護罩的真正力量。